重孝莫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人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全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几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远。祈福人间不是孝，回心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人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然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命远观。人人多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冷俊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你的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圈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效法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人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仁孝就是好儿郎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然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仁孝不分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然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缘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教师鳏寡轻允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仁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然。孝顺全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还福孝亲缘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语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
练得10遍千个笑，练得100遍万笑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笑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陶勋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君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地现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粉岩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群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衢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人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那常持念，觉神不敢来郡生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类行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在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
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宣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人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，地名玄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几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原。祈福人间不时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正直孝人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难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命远观。人人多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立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群。孝在乡党人圈近，孝在家中大孝欢。孝子逢人就欠孝，孝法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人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仁孝就是好儿郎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缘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仁孝不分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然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缘。父母伤前正孝，孝师鳏寡轻易担。赶紧孝来光晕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仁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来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炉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缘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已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练得10遍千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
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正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镇四川王陶勋。天真收敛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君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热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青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点化成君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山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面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夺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曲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俊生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略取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在口上空，4口空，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领各报自己的姓名。训示林米香，弟子沈荣洲，愿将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弘修大德，回向于弘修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
业慧菩萨慈悲做主，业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愿弘修大德，愿弘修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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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弥勒尊佛。感恩各位点燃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或许今天导读就到这里结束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好，感谢离乡前贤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前贤点燃师，拜拜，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啊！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燃师好，慈晚悲，安。各位领任啊，领任各位前贤晚安。对，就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领任、副领任晚安。组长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